好，欢迎收看我们的岛。今天我们继续播出世界粮食日系列报道，并且把焦点呢锁定在台湾。在台湾谈粮荒似乎有点遥远，但是粮食恐慌的隐忧却还是存在着。因为台湾的粮食除了稻米之外，其他的谷物以及畜牧用的饲料都是高度依赖进口。再加上目前的食物污染问题不断的发生，让消费者陷入另一种焦虑当中。现代的粮食恐慌是什么样貌呢？就让我们深入去探讨。台湾会有粮荒吗？那种粮食缺乏造成恐慌的情形会不会在台湾发生？现代粮食恐慌从早期粮食缺乏的没得吃，转变成为食物污染的不敢吃，它以双重面貌显身社会，形成的原因交错复杂。一些充满危机的讯息已经在我们身边出现，只是我们忽略不知潜藏的隐忧。研究人类历史的学者贾德戴蒙指出，许多伟大的文明饥荒导致文明崩毁，甚至种族灭绝。人类世纪如同一部挑战饥荒的历史。在台湾，一个富裕的国度，总是觉得离饥荒相当遥远，甚至有些危言耸听。但是一些统计数据说明一些事实。这就是我们台湾跟一些其他地区那个粮食消费的比较嘛。这个红的这个基本上是我们台湾这样子，那这里面有大陆、日本、韩国，这是亚洲地区国家跟我们很类似的，然后有欧洲跟美国当成对比。那我们刚刚看到我们的谷类的消费哈，是在这些所有国家里面我们是最低的，就是每人每年我们现在消费的这个谷物的这个那个量这样子。在这粮食消费的统计图表中，可以看见世界粮食的多元化，其中谷类只占需求的一小部分，台湾更是远低于其他国家。现代社会的粮荒危机已经不能只建立在稻米、小麦等谷类的供应上。对台湾来讲，我们现在粮食的那个自给率大概只有三成不到这样子。我们看起来好像说是水稻那个面积种植的面积很多，然后每年水稻产量很高，但是问题是我们的国人他的那个谷物的消耗，那个米食只占他的谷物消耗当中的一半，所以变成我们还有一半是靠进口的那种小麦的那个面粉来补足的。所以我们虽然看起来好像有那么多的水稻在生产，但事实上那个从谷物的自给率来讲，我们还不到三成。国内研究粮食生产的申庸教授分析台湾粮食的自给率时指出，依照粮食热量来计算自给率，政府只以稻米一项计算，宣称粮食自给率高达九成，但是加入其他粮食综合计算，台湾的粮食自给率其实不到三成，多数的粮食必须向外购买。台湾来讲，大家吃很多的肉类，我们有很多的猪啦、鸡啦在养，但是这些猪跟鸡它事实上吃的饲料大部分都是靠进口的，所以这个万一那个进口的饲料因为这个全球它没有那个灾变性的天气发生啊，这些谷物的进口受到影响的时候，我们这些畜牧业它所需要的那个饲料就受到限制了。那我们相对来讲，我们国人所需要吃的这些肉类啦，也那个供给就会受到影响。台湾高度依赖国际粮食供应，凭借着贸易顺差来购买粮食，一旦国内经济衰退或是国际粮食缺乏，台湾将陷入粮食恐慌的危机中。从这个现在的趋势来看，等于2006年的时候，我们大概需要花到60亿美金去向国外去买那些农产品进来，才能够满足我们国人的那个需求。那在这个同时的话，我们国家的这个贸易的顺差，整体这种工，因为工商业工业的这种出口，然后得到的那个顺差大概差不多116亿美金这样子。那现在就是说，
这个我们现在目前看起来是我们有很多的钱，然后可以去买这些我们所需要的农产品。如果将来这个部分没有办法来支援的话，那我们这国人的这些农产的那个等于粮食的这种供给就会发生问题。那这个国家来讲的话，这个就社会上面就容易发生这些动乱。现代粮食恐慌的危机在台湾依然存在。面对粮荒世纪的来临，台湾的真实情况值得大家关心。强烈台风强密登陆宜兰南澳，宜兰山区整天狂风骤雨，太平山两天来雨量超过800。台湾以农立国，总是觉得食物不缺，但是城市里的居民总是不知农村的实景，特别是在一场台风之后造成损害的严重。台风的侵袭成为粮食供应的隐忧。花格比台风过后，雾峰的菜农看着泡过水的蔬菜，抱怨无菜可收的困境。这都这菜这，这都嘛规个拢是水拢淹淹过，啊拢害去安尼啊。这都拢泡水，啊都拢烂去啊，啊无本来拢水水啊，嘿，规个拢水水啊，即摆都拢袂用办理啊。台风带来雨量，但是防洪的机制失灵，却是加大灾害的灾情，让洪水无情肆虐。伊个面顶个梯，伊个边个梯房，梯房个水啊，冲进来啊。是溢过梯房个水。嘿，溢过梯房，伫有安尼面顶区拢直直爱搬落来，搬落来，拢直直搬落来啊。哦，就水就溢出，溢出，溢出。嘿，啊，用弄来弄去，啊，这菜拢种掉啊。短期作物的蔬菜可以迅速恢复，提供城市居民的需求，但是长期作物的稻作就无法恢复耕种，只能等待明年。新乐克台风来袭，造成台湾中部严重水患，许多稻田遭到损害。风灾后查看的农民大叹，还剩一个月就可以收成。哎呀，风头少哎，啊，对地有什么影响？主要来就袂，反正袂包雨哦。那马上在来考28天就收了。遭到水患侵袭的稻田，结出的稻穗被农民笑称“空包蛋”，产量骤减，可以收成的稻谷只有原来的30%。像这种会害伊哦，一边会害我侪，像这种害伊啊，像这款就害伊啊。安怎害？都无，迄种无啊，你看，迄种无啊，了空空。哦，那种空空哦。嘿啊，那种空空，这种无切啊。种无切啊，这也无，哎，话拢无切个呀。本来那一分田有人头1000-1700斤，这样反正1000斤也都袂起啊。反正那个开落，我讲这款那个来的，反正剩500-600斤啊，200-300斤。但是更惊人的事实，却是台湾每年8-9月的风灾水患，正是二期稻作收成季节。灾害让稻作无法收成，或是品质太差无法销售，许多农民手上还放着去年的谷物。去年都那做风灾啊倒落啊暴雨啊，啊暴雨了，你都这米糕也无人唔记啊，啊唔记落家用啊，看即摆过来即摆那风灾那个掉落来咯，都超过无人要记啊，所以要两年啊。对啊。2008年的二期稻作欠收，创下24年来最严重的纪录。二期稻作的欠收造成米价高涨，农委会必须释出公粮来平稳米价，连带的年年受灾的农民计划放弃二期稻作，台湾稻米将会大量减产。八九月份即阵拢会有风台来，系啊，啊恁地啊敢咧种，敢咪讲大拢来甲天咧跋生命？系啊，为个就休耕啊。啊！种无休耕，搁补充要拄看着，讲好嘛，袂好无多。啊，明年嘞？明年若无若有诶，搁若休耕咯，讲直接休耕啊。面对台风的一来再来，稻作严重受损，农民无奈，大家群聚着讨论灾情，也不管成群的麻雀啄食稻作，农村的萧条无意雪上加霜。Thank you.
台风的灾害每年造成危害，形成粮食供应的吃紧。但是在农业专家的眼中，长期的气候变迁才是影响台湾粮食供应的最大危机。台中农改场的廖君达研究员在台风过后查看台中地区稻米染病的情形。检疫虫来讲，它是一起一起的啦，就刚好它这一批检疫虫应该是九月初它蛾类出来，蛾类来这边产卵，它卵孵化后变幼虫，幼虫再危害的。在病菌之外，虫害的发生也随着气温高升有着扩大与加速的迹象。热染化它会造成这个重点虫它的生育期缩短，就它本来可能要是45天一个半月它才完成一个世代，它现在可能就只需要30天就可以完成一个世代，就是说它的繁殖的速度也就加快，它的族群量就很在很短时间达到很高的量。这一只虫它本身是属于我们所谓说比较属于亚热带的一个害虫，就温度其实它会影响限制它的一个危害的一个纬度。就是说你它越往北部往北边的地方比较冷，它的就比较不容易去那个你讲比较不容易越冬啦。啊，如果说它温度越高，但它的迁移，它往北迁移的力量会越强。气候的暖化加大作物病害虫害的问题，但是长期气候变迁的趋势形成台湾农业生产的潜在危机。台湾未来就是不管是在这个2020到2050到2090的话，基本上都是增温，只是增温的那个程度不同这样子。那他们从这个颜色上面来看的话，等于就是说到2090的时候，这些北部的这些地区的话，它的增温的幅度大概可以到2度左右这样子。2度有的时候来讲的话，影响可能已经开始会有了，因为比如像你的那个世灾的那个界限哈，这个比如像现在假如说是30度其实这个上限对不对哈，那这个你稍微高一点就不好了。在台湾气温分布的模拟图中，因为气温高升带来的气候与降雨将会产生变化，连带影响农作物的生长与产量。这个等于是他们对那个降雨的分布的预估嘛，那这个时候底下的这个蓝色的部分事实上是在减少的，红色的这些部分的话才是在增加了。那这里你可以注意看到，就是说台湾来讲这个西部地区，尤其是这个中南部的这个部分的话，这个未来这个降水会减少很多这样子。那现在在台湾来讲，这个中南部这个地区的话，是我们主要的这个农业生产的那个区域嘛。气候变迁的问题不仅发生在农业层面，2008年2月的澎湖大量死鱼，造成渔业资源的重大损失。死亡的那种鱼类哈，种类数，已经高达有58颗，然后，183种，那个那种死亡的鱼类总数相当的多哈。那我们澎湖目前有记录的鱼类哈，就是从文献上有记录到的鱼类，也不过总数有将近1200多种，那现在已经记录到有将近200种的死亡鱼类。大量死鱼浮现海滩，重创近海渔业经济。专家学者研判，应该是气候变迁下中国寒潮的侵袭。反盛英年嘛，所以进入黄渤海的黑潮之流变强，那变性以后就变成大陆沿岸水下来。那加上今年的寒流嘛，整个寒流啊，那让大陆这个地方啊。下雨下的蛮久了，而且下水蛮厉害。那他们溶解以后，还有下雨以后，这个水进入这个河川嘛，那都变成大陆沿岸流，变成比往年强。啊，所以它冲过了我们的银漳龙起跟这个也所谓黑水沟啊，然后跑到澎湖进来。气候变迁的异常变化重创生态环境，连带影响人类食物来源。但是在人类历史上，粮食恐慌的发生很多并非自然灾害所导致，而是人为因素所造成。
在国际贸易的观念下，地球像是一个大农场，每个国家可以透过交易购得所需食物原料。但是这样的贸易逻辑通行在平稳时期，一旦经济衰退，农作欠收，地球大农场就会产生供需危机。台湾每年进口500万公吨玉米，其中大部分是作为畜牧用的饲料玉米，提供牛、猪、鸡食用，再转成肉类食物的来源。台湾高度仰赖国外进口玉米，让许多畜牧农民随时绷紧神经，注意国际玉米的价格波动，因为攸关养猪的成本。5年前、我们用的玉米呢，最高绝对玉米粉哦，我讲玉米粒好了，玉米粒最高不会高过4块。4块单位合台币啦，一公斤不会高过4块。然后现在今年最高价格，一公斤来到11.8块。有没有3倍外？最近几年，美国等玉米输出大国将玉米大量转作生殖能源，造成国际玉米缺乏，价格飙升。在抢购囤积下，品质开始下滑，连带影响畜牧动物的生长。这进口的一个是玉米粉，这玉米粒，不，进口另外就是玉米粒啊，我用粉碎机输给变这个玉米粉，这个玉米粉这种的品质还算，最近还算比较好的啦。为因这个进口商有的半年前就进口进来了，仓储较紧嘛，那个玉米打出来变成灰色，进口的起码拢是去年的啦。对应用来讲应该无差，但是对干扰因素会很多啦。所谓干扰，因为储藏的时间久。然后那个品质，伊个黄曲毒素迄边的问题，毒素咪干啦，黄曲毒素一种啊，十几种啊，影响到母猪的迄个生产的机能啊，伊个生理机能被破坏掉啊，母猪容不发情啊。国内饲料玉米需求度高，为何没有大量耕种？深入田间调查，台湾饲料玉米生产量极小，一年仅有5000公吨。由于获利不多，多数农民不愿意种植饲料玉米。困起来就安啦，安住。种饲料我都唔种啦，因为种饲料都无利润啦。为什么？因为伊都算讲政府伊唔敢收贵啊，啊唔敢收贵，咱种袂好啊。啊工厂嘛唔收。啊工厂唔啊。啊伊落工厂为倒来。啊工厂伊要去迄落啊，伊要去食进口的啊。农民为了提升竞争力，宁可多花一些心力转做有机的食用玉米，确保玉米价格。较早都拢种菜啊啦、番薯啦吼，啊，土豆啦，迄拢有迄落啦。专怪种这有机方面，敢会较歹？会咯，伊即马我着甲伊讲，像讲我种到45天，我着差不多吼，头两日三日，伊个狗也有水盐，伊虫伊会走来迄个水个尾流迄个。我就安尼行，啊，就安尼两边，甲蛋哦死，唔敢往农药啊。面对饲料玉米危机，国内推动休耕农地种植玉米的调整措施，但是多数农民宁可领休耕补贴，也不愿意多花心力去种玉米，造成国内农地闲置、粮食仰赖进口的怪异现象。
产成本的高昂一直成为台湾农作物无法与国际竞争，最后选择放弃，全数仰赖进口的原因。在台湾，许多农业生产者透过技术的改良，降低成本，提升品质，加强自己的国际竞争力，让农业不必深受外国的操控。世界粮荒嘛，对吧？吼，咱地球中间这个地球本身的变化太大了，伊也局势变，啊，所以我差不多三总统上一了，对吧？吼，有我有去沟通了，我就讲。粮食部分决定要增加啦，增加咱的卖休耕吼，互农民去种稻米吼，对咱以后较有帮助啦。这间碾米厂出产品质优良的香米。但是在巨大的碾制厂房中，完全依赖电脑化控制的自动生产，如同欧美先进国家一般，节省人力成本。以目前我们公司的经营形态是降低人员的数量嘛？以我目前我们公司只有以机械操作员有两个，后以比较出动的工人都是以临时工为主喽，后降低自己的成本。我降低自己的成本之后，把这个成本利润转嫁于农民，我跟农民收购比较高的契作价格，我相对的消费者就得到比较好的品质。为了提升稻米品质，拥有现代化工厂的大老板依旧亲自下田照顾新育种的稻作。他认为国际粮荒对台湾稻米反而是一项机会，有助拓展国际市场。米现主是出口的情形，今现主是出口，大概都不拢出口中东啦。中东米无够嘛。我新加坡国际食品展的时阵，我伫新加坡发布一本新闻，就是咱台湾，独独咱台湾这报道，每年只有两期尔吼，啊，无世界各国拢一期尔，对咱台湾足大有利。我希望政府咧多多。像这农民播稻啊，本身嘞对咱政府嘛足大帮助。提升农业品质，确保农作物的生产，成为避免粮食恐慌的手段。因为专家推估，气候变迁将会影响农作物的生产，形成一条生产线北移的趋势，世界粮食生产的区域将会有所变化。这个暖化以后，等于就是这个作物的那个适灾的界限，我们通常就会北移。等于就是目前现在看起来，像加拿大啦、苏俄这些很多地区是不适合种植的那种地区，但是它温度这个暖化以后，因为像这个气候变迁，它预测可能会暖到这个6度到8度啊，到那个2100年的时候啊，所以在他们那些地区，未来就可能就会变成相对来讲会就可以开始适合这个种植。但是我们热带地区，因为你变热了。那这个时候，我们的作物，我们甚至会产生那个热力径，那个产量反而会下降。一旦假定的地球大农场产生农作物产地移转的变化，国际粮食供应的贸易也将随着产生变化，国际潜能大战隐隐成形。未来同样的这个粮食也是一样，像你看前一阵子因为那个粮价在生长在增高的时候，所以像那些泰国啦这些本来是米的那种出口国，他就开始要去限制那些米的出口，因为他先要顾到自己的这个国家的人民嘛。所以未来等一下说这个全球暖化以后，这个热带的地区的这些国家，它因为温度升高，这些粮食作物生长变差了以后，那这个温带地区它因为温度比较高，它比较适合生产，但是对他来讲，他也没有必要，就是说我生产那么多的粮食去满足全世界的人的这种需求啊。如果他生产很多，他卖出来的粮价又低，那他何必呢？但是对他来讲，他说我只要花少许的人去开采，然后能够卖比较高的价钱给大家，那他没有必要说是一定得要生产那么多的粮食。气候暖化。
如同将农业产地重新洗牌。台湾面对这场波动，必须及早规划，不仅确保粮食多元性的充足，更能在国际粮荒危机中把握机会，成为粮食输出国，重建农业经济。在传统的粮食危机中，总是落在匮乏的层面上，无论是灾害欠收或是贸易阻隔，吃不到成为粮荒的原始面貌。但是到了现代，粮食恐慌的问题却在食物污染的疑虑下，造成货架上食品充足却无人敢吃的情况。不敢吃成为现代粮荒的新面貌。网页上网友热烈讨论的这款奶盖多饼干，就是被验出含有29 ppm 三聚氰胺的产品。据纽西兰制的乳铁蛋白同样经传验出三聚氰胺。有知名便利商店自动将食品送检，通通合格，反而让销售业绩不仅不受影响。只要在架上的食物都是安全的，都是经过检验，都是安全，对健康没有影响。三聚氰胺引发的毒奶风波，随着查验食品的扩大，不断开始延烧。在媒体高度报道之下，消费者人心惶惶，根本不知道还有什么食品是安全的。我自己平常还蛮常会吃零食的，那尤其像我今天是特别要买东西要给我的学生吃，那来之前我就要考虑很久买什么样的东西会比较适合，所以对我日常生活的影响其实还蛮大的。如果没有健忘，陆续发生的稻作污染、黄牛症牛肉、禽流感鸡肉，到最近的三聚氰胺的人工蛋白，对于城市消费者，选购食物如同参加抽奖比赛一样，一旦选错有害食品，一家遭殃。会觉得说这个东西会不会现在看起来好像是 OK， 也许我买了以后下午突然又说它是不行的，对，那会让我这样子很强烈的不明确感。其实我们大家讨论也不知道，现在想起来好像只能吃生鲜水果了。食品污染的问题形成新的粮食恐慌现象，一切根源指向生产食品或饲料的加工过程。除非是那个古代的人才会吃没有加工的食品，现代的人几乎很难避免不吃到加工食品，像汽水呀、果汁啊，你今天只有从水果你自己榨汁，那个才是没有加工的食品。可是难道说没有加工的食品就是安全的吗？对于专研食品加工的学者，在现今食品科学的发展下，加工食品应该是安全无虞，加上检验机制，货架上的食品都能让人吃得安心。我可以说食品添加物，如果它是在容许的范围内使用合法的食品添加物，是不值得担心它的安全的，因为那些东西都是经过非常严谨的科学试验，还根据我们国人的饮食的习惯定出来某一个食物里面某个防腐剂可以用多少，那其实是很不用担心它的安全性。但是问题出在生产的业者一旦黑心，为求降低生产成本，使用问题原料就会造成重大危害。像这次毒奶事件，那个东西根本就不应该加在牛奶里的。那可是人，我觉得这整个事件让我看到的是一个人的心的坏掉，贪婪。那比食物坏掉严重的太多了，食物坏掉你可以丢掉，人的心坏掉了，所以把那个不可以放到食物里面的东西去放到食物里面，他把一个根本不是蛋白质的东西去把它当作蛋白质加在牛奶里面，所以他就是为了赚钱嘛。在现今加工食品形成跨国生产的 OEM 模式，各种原料有着复杂的来源，加深查验机制的困难。毒奶风暴中，许多知名大厂发生问题，连带也让供货卖场相当困扰。当然，其实这个三聚氰胺刚开始还没有波及到那个三合一奶粉的时候，其实影响还不大。可是因为后来波及到一些国内制造业者，甚至一些很知名的业者的时候，其实卖场当然受到很大的冲击。那甚至我们业绩也曾经大概有受影响，大概1-2%左右。
那其实我们也感觉到说这些事情对消费者很重要，所以我们才会开始就我们其实一直哦都在配合政府，然后严格要求厂商哦要提出产地证明、原物料的产地证明啊、制造地的证明啊、进出口证明啊，然后甚至如果有一些证明它比较不完整的，我们就会要求他们要提出国内的检验证明，就是一些认证合格的一些实验机构的证明。食品污染形成新的粮食危机，造成一个地球两种景况的粮食恐慌，一边是落后国家作物欠收的食物缺乏，一边是富裕国家食品充足却不敢食用，现代粮食恐慌的真实样貌。粮食危机看似遥远，但是在 WTO 打造全球农业经济体后，越易形成富国消耗、贫国无粮的扭曲现象。台湾粮食来源高度依赖国际，在急剧变动的年代，充满着受制于人的粮食危机。WTO 这种东西，它现在讲就是全球的贸易化了。它基本上的触发点就是说，你生产不足的别的国家去生产，然后大家互相互。有互补的作用，然后彼此就可以促进经济的活络啊，这样子。但是这个是很理想这样的。但是你可以看到，前一阵子这个粮价在升高的时候，这些粮食出口的国家他就把自己保护起来，那他就禁止他出口啊，或者提高他出口的关税啊。那这样子的时候，这个 WTO 也没有听到他出来制裁过。重回在地生产，重返有机耕种，成为因应国际粮荒的微弱声音。许多国家开始觉醒，找回传统自给自足，才不会落入文明毁灭的饥荒困境。在这个农业里面看到吃啊，美味吃啊，健康啊，吃是整个农业的最源头。像我那菜，我都会教育大家，菜很丑是因为虫很多，我们不施打农药它就是容易有虫这样子。